好，我接着给大家说，剪映呢，刚才剪完了这些东西，我还可以给它加一点音效，你看怎么加啊？在这里呢，选择音频，音频这里边有5大音效啊，音乐素材，然后音效啊，音频提取，抖音收藏，链接下载。我们后边3个不看，先看这前2个，一个是音乐素材，音乐素材在哪儿啊？我们在这个视频底下这里，这有一个音波，这个音波呢，它是放什么的？就我们正常说话的，你这个音，那可以在后边加一个背景音乐，在哪里呢？第一个音乐素材啊，你可以点开，这里有很多种，比如说我是做知识分享类的，那知识分享类可能得轻快一点，要不然我说的慢慢悠悠你就睡着了。那我们在这里边就找音乐，有很多音乐，我可以在这里加收藏，也可以下载，也可以试听，点一下听一下。哎，这种的，看很轻快，是不是？加上音乐以后，我说话就有意思了。然后怎么用呢？把它拖下来，拖，哎，下来了。下来以后呢，这里边这个东西就是高频的意思，我们不用管它啊。我们把它放过来，放在这里，我们听一听啊。然后我们就试一试来用这个剪映。这是我刚才录的一段，刚才给大家介绍，是不是一下就轻松了？但是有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啊？这个音乐声太大了，我烦它。在哪里呢？在右边，你看这有个音量，给它改掉，小到10%几啊。再听一剪映怎么用啊？我把这个视频只要拖进来就 OK 了，是吧？一下子就很轻松了，对不对？好玩。也可以加什么呢？也可以加淡入淡出，就这个音乐进来的时候，比如说淡入，刚开始的时候前2秒的时间淡入，也就是先让我说话，你音乐给我停啊，先别说话，听着看。然后我们就试一试来用这个剪映。这是我刚才录的一段，刚才给大家介绍的剪映。对，这样就 OK 了，是不是？这个很好啊。第一个是这个，然后还可以加，后边还有轨道啊，还能加什么呢？我们可以加音效。音效呢？你看啊，我这里边说了很多，哎，比如说我说到这儿，我觉得哎做的挺好啊，很好，我这点个赞吧，可以加音效。你看音效一堆，点开前面的箭头，有什么笑声、鼓掌声这种的啊，你看听听，哎，你看这种都有，你听听。这样呢，我还不说话，我今天带大家看，哎，他这里边说话了啊。这儿我就把呵呵给它拖进来，放在底下这儿啊，把这个放大一点啊，你能看清楚这一块，看到没？呵呵，然后你就看啊这一段，点带大家看，哎，这个音效也可以把声音给它小一点，淡入淡出这种的就不要了，我们就要这种感觉啊，突然的咔嚓插进来这样的感觉，很好。OK， 那我们再找。垃圾桶选中以后，点了垃圾桶，这段就没了。咱们接着看，听见没？又有音乐，又有那啥。那音乐声太小了，我就可以点击，这时候就切换音轨就可以了。好，这回你听一听啊，这里边有很多种音效，很多都是你常见的啊，比如说人声。搞错了，再来。还有什么？这网速不好。我太难了，是不是全是常用的音效？实在太好用了啊！你也试一试，太好了。